假冒不用洗，洗了就找不到东西喽。那虾米啊？虾米要洗不会化水。没有，你洗好放在这里，洗好放在这里。好，好。吃完。再没有。好，这边没有切掉皮。好，我的菜要掉。然后呢，再用湿加工，再分加工，再分加工，只要再舒服。师傅就大概是在学徒都没关系的哈，啊，过来撕撕脚是什么？鸡。撕脚鸡。有。师傅。你不看视频卡是鸡吗？撕脚是猪。猪脚。没有。连鸡没有你哦，再是两只脚，两只什么？鸡。哦，爱给了撕脚，两只脚，没脚是什么？没有。没脚是鸡蛋。哦，如果说有鸡蛋，鸡蛋是摆在羽的前面。哦，没有鸡，没有鸡蛋的鸡，来。这先洗好。刚刚被人拖出来，然后再剪。哦。然后再下锅搅，剪过了吗？会洗，你用剪刀剪啊。没有，我剪。这就最后先洗啊。哦，这样。对。好。脚要。假冒不用洗，洗了就找不到东西喽。那虾米啊？虾米要洗不会化水。没有，你洗好放在这里，洗好放在这里。好。好。吃完。再没有。好。好，这边没有切掉皮。海盗最困难。鱼啊，只要是鱼的都困难。嗯，因为我那会第一只鱼，老师说他在示范时给我看，然后我只有关到鱼鳞，他就帮我除内脏，然后我在旁边盯着看，然后第二只鱼因为时间的关系赶场，他又帮我又只关了鱼鳞，剩下的又是他弄。所以其实下次真的要我自己碰鱼，我会有点害怕。啊，你拿鱼头。好像。手拿。我会抖。手拿着头。嗯，先刮鱼鳞。先刮鱼鳞。会滑吗？不会。来，我拿纸巾。看你碰好点，拍给别人照片。嗯，人生第一次杀鱼，对不起了鱼。对不起了。所以我刚刚看老师杀鱼，我反胃了两次。可以上那个刀子才。哎，人生第一次杀鱼鳞，我还不想面对。我刚刚最后，我还约到了最后。是，你整前到前面。好，好滑哦。第二个打点，好，第二个这样子都有，好地狱哦，太地狱了。把鱼头切下来，我要切鱼了。送的东西切，来切切，掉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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